烦请问一下，3803退房了吗？刚退。这还有多久啊？这就进站了。小瑞，跟你姐姐联系上没有啊？联系上了，她正往这儿赶呢。哎，进站了。老头子，等小韩来了再走吧。不等。师傅，麻烦您再开快点行吗？那我也不能违章啊。喂，小瑞，那你帮我求求爸爸行吗？我马上就到了，你想想办法。爸不听，你快点吧，我们都检票了，马上上车了。喂，师傅，你快点行吗？我刚想给您打电话。您啊，要是再晚回来一会儿，可就来不及了。什么事儿？总公司来电话叫您去开会，10:30开始，说是重要会议，务必参加。可能是总裁人选的事儿吧。你去吧。好。没有站台票，不能进去。我知道，可是我来不及了，我要送一个人。我一会儿回来就补票。谢谢啊。公司上个月的计划销量和实际产量基本吻合。对不起，早上家里有点事儿，来晚了。乔总，坐吧。哎，我说两句。大家都知道，公司最近一直对总裁的人选进行考核和调研。我个人也十分看重这次任命，因为它毕竟关系到咱们公司的未来和发展。根据多方面的综合考虑，上级领导和董事会决定这次要大胆地启用新人，希望年轻同志的胆识和魄力带领新安集团再创辉煌。我们董事会讨论了好长时间，总算有了一个不错的结果。哦，我顺便告诉大家，明天早晨我要去北京，随部里的一个考察团去美国。正式的任命决议，等我从美国回来以后，再通知各个公司。下面，就请董事会一致通过的总裁候选人徐建博同志讲话。
小韩，你怎么了？我爸我妈走了。小韩，小韩，小韩，苏静，你在哪儿呢？小韩出事儿了，在火车站呢。你那儿离得近，你先过去，我马上就来。哎，阿丽，家里出了点事儿，我出去一趟。要紧吗？没事，我自己能用啊。哎，好，今天的会议到此结束。恭喜，谢谢建伯，祝贺您，谢谢领导这么信任你，好好干啊！好的，一定一定好。恭喜你啊！恭喜你，建伯，恭喜啊！恭喜啊！行，好，恭喜。这是我们应该做的，啊！刚才医务室的大夫帮你看了，说你是低血糖和营养不良，其他的倒没有什么。就是平时需要注意。静静，好，来，你好嘞。出什么事了？小韩，你怎么了？急死我了。乔宇，你先别想了，我去开车。你爸妈怎么这么快就走了？他们知道我的事儿，生气了。他们怎么知道的？昨天在一起吃饭的时候，盛峰打了电话，方凯接了，就都知道了。小韩，你没事吧？我爸妈肯定很伤心。小玉，我有一种特别不好的预感。昨天晚上我就想好了，我要跟方凯说清楚，跟陈峰好，以后的事情我不知道，但是现在这种生活我实在是受不了了。你跟方凯说过了吗？说了，今天早上。他不同意吧？他同意了。他说我可以走，但是如果我走了，他活着也就没意思了。什么话呀，拿死说事儿。他说死对他很容易，说这话的人都死不了。他做了，他当时就把车停了，从西环路上穿过去，马路上全都是车，他还用领带蒙着自己的眼睛。他疯了吧？变态，他是想把你折磨死啊。这些事儿陈峰知道吗？陈峰昨天晚上也跟我说，我今天要给他一个决定，否则他就到家里去找我。天下大乱了，那赶紧去找陈峰吧。别担心，他会来的。谢谢。他要不来，我就去找。乔总正在接一个重要的电话。没关系，我可以等。今天乔总时间确实安排得很紧，您还是不要等了。就几句话，我说完就走。方总，您这样做确实让我很为难。没大没小，
你有什么资格跟我这么说话？闪开！哎，方总，方总，乔董，方总非要见您。你先出去吧，不要叫别人进来，有事我会叫你。是。咱们不用绕弯子，我对今天宣布的候选人名单有意见。我和你多次说过，以后你有的是机会。我不这么认为，因为你要退了，所以我没有退路。方凯，你不要太过分了。一点都不过分，而且就算过分一些也是在情理之中的事情。你的意思是说，总裁的位置必须是你方凯的？对。那是不可能了。是吗？我不这么认为。方凯，你不要太嚣张了，这样吃亏的只能是你自己。乔董，恐怕你看不到我吃亏的那一天了。你给我滚出去！好，我滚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我希望集团总裁候选人的名单里加上我的名字。哪儿去啊？想躲到美国去？计划的不错，你可以不回来，但是你的宝贝女儿乔玉还在。我的话还没说完呢，加入候选人名单只是第一步，一个星期以后，我希望在新总裁就任的时候听到的是方凯的名字，没有商量的余地。方凯，我已经忍了你很久了。多久？六年。你为什么要忍？因为你乔道恒做了亏心的事。我告诉你，这个总裁我当定，我有这个能力。我要让整个兴安集团都知道我比任何人都强。你要是办不成这事儿，你和乔玉将在监狱里度过剩余的时间。明白吗？我说话算数。你给我滚出去！好，我滚。你进去吧，乔总有些不舒服。哦，对了，以后见我面客气点，听见没有？两个在楼下等你，你想好了，真的要跟程峰断了是不是？老公，程峰是你发小，反正这事儿谁说都一样，要不然你上去说吧。啊？怎么换我说了？又不是我俩断交。你看看他这样。你忍心吗？去吧。
话我可带到了啊。你要听明白了，我就走了。他真这么说？我有必要骗你吗？他就在下面车里面。我不相信，我自己问他。陈峰，你可不是个孩子，你做事能不能像个男人一样听小安考虑考虑？我现在就是在为他考虑。方凯在折磨他，我不能不闻不问。他如果不离开方凯，他这辈子就完了，你知道吗？问题是小韩不想离开方凯。你这么折腾有意义吗？你不是我，你不会明白。我就是怕苏静说不明白。小韩就在楼下呢，我上来跟你说两句话就走。你要是再听不明白，那我也没办法了。我出去买点东西。今天董小涵在火车站晕倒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就是让你跟方凯你们两个人给折腾的，这就是你给他的幸福啊！他都退了，你还要这么逼他？你不是想把他逼死吗？我比你了解小孩，他能为你受这么大的罪，是因为他爱你。他都为你做了这么大的牺牲了，你就不能给他点时间，解决一下他自己的问题啊？我可以给他时间，我也可以等他。但是我现在一点希望都没有。哎，小韩，你来正好。我呀，我跟他说不清，你自己跟他说吧。在楼下等。乔玉，乔董突然昏迷了，可能是心脏病复发。什么？他早上不还好好的吗？我也不知道。方总刚才进了乔董办公室，好像吵架了。那赶紧送医院呀！哎，别忘了急救中心派。突然发心脏病啊！什么突然发心脏病？就犯了呗！你开快点儿！我好累啊。
能给个理由，就在昨天晚上，你说过你会跟他散的。没有我，他会死。而我不会，对吗？不是这样的，方凯很可怜。你没有了我，你还可以找到爱你的、你也爱他的女孩。放开只有我。太可惜了。是太可惜了。我为什么没有早点认识你？你会恨我吗？不会。谢谢。我就是想让你活得轻松一点。乔大恒家属，啊，签字。哎，我不是家属，家属这就来。这个不能等，不签字开不了刀，病人现在很危险。麻烦你了，医生，我马上通知家属，行吗？怎么这样？爸不会有事，别急啊。王秘书，王秘书，爸怎么样？得赶快做手术，马上签字吧。我是病人家属，赶快签字。啊，签字。过来吧。我爸他没事吧？我乔月，爸没事啊。
对了，楼下那辆车走了。爸，今天早上不是还好好的吗？爸身体挺硬朗的，不会有事儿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倒是说话呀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？今天早上方总来了一趟，我在外面听见乔董和方总吵了几句，我没敢进去。一会儿方总出来说乔董不舒服，让我进去看看。我进去的时候乔董已经……混蛋，我找他去。乔玉，什么事等爸好了以后再说不行啊？不行。乔玉，乔玉，你冷静点儿。王秘书，先回去吧，我们在这儿寻吧。啊，那好吧。方总，哪个方总？还能有哪个方总啊？方凯，他跟爸较什么劲？爸对他那么好。总公司回来，就没听说。听说什么？乔董事长突发心脏病送医院了，现在还在抢救呢。啊？有危险吗？不知道。您不是刚回来吗？就不知道。人有旦夕祸福，谁能跟命争啊？那倒是。行了。没事了，你可以下班了。好。手术很成功，但是急性突发，还要注意观察。能不能苏醒，就看这三天。你们家属还要有心理准备。那医生，我爸爸。病人身体素质不错，我们还是乐观的。这次发病，很可能是因为情绪受到强烈刺激造成的。这种症状的病人，不能激动，你们千万要注意。
谢谢医生。吃点东西吧。我不想吃。什么都不吃，身体也定不住。我没事儿。我在想啊，方凯跟爸吵架，我怎么想想不通呢？他想当总裁。爸不同意。他得有那资格。有点过了。爸是他恩人。哼，蹬鼻子上脸。你说他就不怕？爸是他靠山啊。他想当总裁，想疯了。方凯不是那么不冷静的人，我总觉得他跟爸之间挺怪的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儿？能有什么事儿啊？你有职业病，什么都分析，什么都怀疑。当我瞎说。行吧，你去买点吃的吧。好，别太着急。他还在睡呢，要吃什么东西吗？随便。回来了。哦，爸，小韩回来了没有？没有。哦，小韩爸妈还在宾馆？不知道。你们又怎么了？爸，没事儿。Thank you.
喂，董小涵在你那儿吧？是。爸，我出去一下。方凯，不行就算了吧，咱们对得起他。爸，你放心，这个家散不了。董小涵呢？睡着了。睡着了？我助手背着他了。咱们上楼上说。睡着了。睡着了？我助手背着他。咱们上楼上说。小安很在乎你，比在乎我更在乎你。你想说什么？能好好过吗？那是我和董小涵之间的事，和你没关系。想散就好合好散，不想呢，就好好疼疼，别天天折磨。陈峰，如果没有你，我和小涵之间根本就谈不到一个散字。我决定退出了。还是那句话，我退出是因为爱他。我尊重董小涵的选择。如果因为幸福，我甘愿离开；如果他不快乐，决定离开你的话，我会在这等着他。说得真好，你恐怕被自己的话都感动了吧。陈峰，人活在这个世界上是为了什么？我们扯得好像有点远。一点都不远。一个人，一个男人活在这个世界上是为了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我给你说一说，是女人。
家庭、婚姻，你选哪个？爱情。我都要。我告诉你，我所做的每一件事情都是全心全意、勤勤恳恳，我争取我能争取到最好的生活。这个生活跟一个女人有关系，和她的生命紧紧地连在一起，我的生命也和她的生命连在一起。这个女人就是董小寒，我要把我所得到的一切全都给她。董小寒知道这些，我所做的，我所得到的金钱、家庭、房子还有汽车，全都是给了他。我甚至可以做得尽善尽美。当然了，我也知道爱情有时候需要退出，我也可以退出，哪怕这个退出是以我的生命为代价。你说的这些不是爱情，是算计。你算得挺好的，房子、车、金钱、事业等等，这些好像和幸福没什么关系。你说过要把一切最好的东西给董小寒，甚至自己的生命。可事实呢？董小寒连选择自己睡觉的权利都没有。他刚才跟我聊天，他居然睡着了。他跟我说着话，他居然能睡着。我看着我心特别痛。但是同时我也很欣慰，他觉得是安全。还有，他不会笑了。这一阵子你看过他笑吗？嗯，这就是你给他的幸福。爱他，我就想给他快乐，每时每刻，每分每秒，我愿意做一切他觉得快乐的事情。我觉得这就是幸福，我能给他。好，我成全你们，我退出。不过陈峰，你说你爱董小寒，你拿什么爱他？你什么都没有。但是我告诉你，我能。你有你选择的权利，我也有我选择的权利。但现在这个权利不在你手里，也不在我手里，在董小寒手里。如果今天他选择了我，他和我回家；如果选择了你，他就留在你这儿。嗯，回家吧。
小孩，我现在不想说话。吃饭了吗？小韩没吃，我去弄。嗯，不用了，我不想吃。一定得吃，你今天还晕，不舒服？没有吧，可能有点低血糖。行了，你去洗澡，我弄饭。妈，您回去吧。不想吃了。一定得吃。今天又出什么事儿了？没有。你骗不了我，你们俩脸上都写着呢。以后就好了。真的？真的，以后就好了。你父母都回去了？嗯。一早的火车。难得来一次，没能好好招待，还闹得不愉快。您别往心里去，都是我不好。哎，太好了。是的。爸，你进来一下。进来。方总。哎。乔董那边有什么消息吗？好像还在昏迷呢。哦。公司里的人都知道了吧？都传开了，几个董事今天都到医院看了。您不去看看？我。当然去。啊，还有什么话吗？公司里的人都说，是您把乔董气得进了医院。我？
你信吗？不信。谁不知道您跟乔董的关系？小范，你去订一束花，要最好的。啊，行。干净吧。都能找出人影了。啊，你去吧。好。买花送给什么人？病人。好。李叔叔、王叔叔，麻烦你们还特意跑一趟。跟我们还客气，都是挂着老乔的身体。我爸现在还在恢复，至于恢复成什么样子，就不清楚了。乔董几声天响，一定没事的。哎，小徐认识吧？集团新总裁候选人。啊，你好。王总，李总，佳玉。我来看看乔董。你等等。我改天再来看乔伯伯。看见了吧，你丈夫本人当着面给打了，当着所有人的面，你瞧见了是什么感觉啊？你最亲的朋友给你介绍男人的闺中密友，打了你丈夫，你怎么又往那上面扯？我他妈的就没过去！乔伯伯的病是因为你吗？总裁的位子是我的。为什么一定要当那个总裁？
为了这个家，为了我们，为了你。方凯，我不需要。你不需要？那你需要什么？需要那个？我是说，我们现在这样很好，平平安安、踏踏实实的过日子。当了总裁才踏实。等乔大红醒了，他还得乖乖的让我当总裁。当了又能怎么样呢？我当了什么都好不了是吧？我怎么着都好不了是吧？就是因为我不能和你上床吗？啊！你先一个人，好好冷静一下吧。董小安。以前我还给你留面子，现在既然大家把脸撕破了，那我就告诉你，以后不许你再和乔玉见面，除非你不再是我姥姥。跟老顾约好了，明天录。老顾是谁？音乐制作的人，给你讲过的。算了。你先录个小样给他听听，他们觉得合适，没准就签了。喂，当歌星不是你的梦想吗？难道你想在这儿接着打工？那。就唱那首，我觉得行。谢谢。顺带手。那要是人家不签我呢？不签你，那就留下来陪我呗。哎，先唱唱，感觉感觉，怎么样？行。来，走着。亲。小安。爸。方凯电话打不通，会不会出事儿？我现在就去找他，您别着急。嗨，帅哥，一个人吧，喝酒不闷吗？陪你喝一杯吧。我心无能，失望吧？让思想漫无边际，让歌声
唱得很好，我们听一遍。看人群川流不息，匆忙中到哪里去，让思想漫无边际，让歌声留在这里。不错，哎，哎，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要跟我讲？你问过我的经历，还想听吗？想。我喜欢唱歌，爸妈都很娇惯我，让我去学唱歌。我拿了好多奖，家里都为我骄傲。那是我人生中最快乐的日子。我爸工作很忙，都是我妈陪我去上课。那个教我唱歌的老师长得很帅。回来了，方凯在屋呢，喝得烂醉，还想过吗？还难过吗？不能过趁早散。我一次都没穿过，你穿上的。
一定很性感。你看见了？看见了。我妈还是很爱我爸的，我当时就不去上课了，甚至不想再唱歌了。家里的气氛变得越来越可怕，我爸再也不相信我妈了，怀疑她的一切，甚至不让她去上班。只要爸妈都在的时候，家里就安静的一点声音都没有。他们两个从来都不吵架，但是这种安静让我窒息。我爸原本是一个很可爱、很开朗的人，可是他却一天天变得可怕起来。你怎么了？只要一想起以前的事情，嗓子就会特别难受。那就别说了。不，我想说，我从来没跟别人说过。送给你的吧，啊，来，你穿上，你穿上很性感，让我看看，啊，放开，啊，放开，放开，你别这样。他送给你为什么？不就让你穿的吗？他能看我就不能看？他没看过，谁都没看过。那他干嘛送给你啊？啊，穿上，让我看看。你这，你别这样。我替你穿，你干嘛？你干嘛呀你？我替你穿，放开！我穿。我穿。爸把我妈锁在屋子里，妈生气极了，从窗户跳出来，跑到我外婆家说要离婚。爸害怕了，找我妈道歉，下跪。妈原谅了他，可没过多久，又成了老样子。爸已经没法控制他自己了。性感，陈峰喜欢，对吧？啊？他让你穿这种衣服，真不要脸。他爱你什么？你现在应该明白了吧？啊？当然了，你也需要，对不对？哭什么？哎，为了他，你连发过的誓都不算数了，你还有脸哭啊？嗯，这需要的力量可真大。陈峰让你穿这身衣服，不就是为了让你脱吗？脱啊！
戳呀！经过几次之后，妈越来越害怕我爸，可又舍不得离开他，反反复复，两个人都特别痛苦。后来我想，要是我妈当时能早点下决心的话，后来的悲剧就不会发生了。后来我妈又提出离婚，爸坚决不同意，开始有了危险的举动。危险？他几次想自杀都没成功。我妈心疼他，所以再也没提出离婚。这衣服把它扔了，也许你还会再捡回来。把它还给陈峰，这样你们又可以见面了。索性干脆把它捡了啊，我就当什么事情都没有发生过，好吗？剪吧，你亲手剪断你和陈峰之间的回忆，好吗？小韩，还是动手剪吧。你连你发过的誓都反悔。你说过，如果你再见陈峰，我出门就让汽车撞死。你连我被汽车撞死都不在乎，我还怎么相信你呢？嗯，剪，剪了我就相信你。放开，你太过分了。我过分？我过分？你不剪，你不剪，我剪。终于到了崩溃的边缘，我妈又一次提出离婚。这次我爸什么都没说，跑到天台。我妈想去拉他，
结果怎么样？我爸把我妈从天台上推了下去，自己也跳了下去。放开昨天的眼神，让我想起了我爸。睡觉。有点意思啊，你看，形象气质都不错，哎，你觉得怎么样？怎么着？走着吧。哎，那我们录了啊，你放松点，加油。状态不太好，我们再调整一下。哎，你放松点，我们再来一遍，好吗？